最近老是感冒、咳嗽，可能不是天气哦，有可能是脾胃在拖你的后腿。脾胃就像营养加工厂，负责把食物加工成气血，工厂动力不足，产量自然下降，气血功能不足，自然免疫力就跟着下降了。所以养好脾胃不是为了让你自己吃得更香，而是让你的免疫力强壮起来，那你的身体自然就不容易生病咯。在万福堂中医，我们会根据您的体质，用中药、针灸或者是推拿，帮您把脾胃慢慢养起来。我是晚期医师，想让免疫力稳稳在线，现在就私信我们吧，安排一次脾胃调理吧。